大家好，我孙女。还记得2021年底的时候，我跟刘女士拍过一集嘉义市伴手礼的马拉松吗？那集影片当中呢，有一个八人份的啤酒鸭，为了要煮那个啤酒鸭，我们遍寻不着场地，于是就跟粉丝求助，然后没想到后来居然还真的找到了一个粉丝愿意出借他们家的庭院，但是到了现场才发现，哦，那不是一般的庭院哦，是一个里长办公室呢。没错，那个人就是翔哥。后来翔哥还跟我说，他因为那支影片意外的找到了工作，为了要报答我，于是翔哥就跟我讲说，他决定呢要假借他最近在帮嘉义市做的特色店家形象再造计划，带我两天一夜蹭遍嘉义。后面这个西市场呢，就是他办公的地方，很另类吧？待会进去找他。这地方真的有什么鬼书店吗？翔哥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翔哥带你，翔哥带你蹭吃蹭喝吗？翔哥还真是开门见山呢。这真的是你的办公室哦？对。你先跟我讲一下这个计划是。这计划就是我们在找那种二代即将接手接棒的人，但是他可能没有设计的比如说团队，所以就是你来评选这样子，然后符合资格他就会有补助这样。所以只是帮他们店面重新装潢什么这样子。白话的讲是这个意思。就是、那你就是全能住宅改造王了。嘉义版的，可以这么说啊，可以这么说。那是你去帮他们改吗？就是我们还有几个设计的伙伴一起参与这个计划。那你的工作是什么？没人，我觉得比较像没人呢。我以为你是那个全能住宅改造王里面那个出场的建筑师。哦，你说要体验一个公司吧，等等等，然后还要走路出场，然后那个方块的那个击碎这样。对，我跟你讲，他们都会帮他们取一个很抓的风啊。哦，我知道啊，什么什么什么素材的风云儿，或者是什么什么京都景观塑造者之类的，我知道，我看红线的魔术师。原来是找我来考察嘉义全能店铺改造王成果发表会。不啰嗦，竹罗山下的吟游诗人翔哥关上书店铁门，准备带我去第一家店考察。我们等下去的一间咖啡店，我觉得是蛮特别的。它与其叫咖啡店，它不如说它是一个周遭邻里可以去那边喘息的空间。啊，应该说你，所以有些阿姨买菜买累了会去那边坐一下啊，对，或者是小孩托营养，对对对对，甚至还有代收包裹，托营养代收包裹。啊，对啊，我们到了，再见。Hello， 来，老板老板娘吗 ？Hello Hello Hello， 我们今天是来蹭的，开门见山，欢迎来蹭。艾门这店开很久吗？我们开20年了，那时候五十兰跟一咖啡，那时候想说要加盟谁，最后去加盟一咖啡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未来的前瞻性比较大。是你们前身是一咖啡？前身一咖啡啊，那加盟2年就开始做自己的品牌了，一直做到现在。他说你们这里可以收包裹，还可以托婴呢？是可以啊。真的可以。我们这边最常就是那个包裹啦。他们有的很夸张，连讲都不用讲，就直接寄来。我说这个很痛哦，因为其实都是固定那几个，他就说 哦，好好收啦，不然怎么办？这是一家可以代收包裹的咖啡店。那个小孩子抱在手里的时候，因为那个爸爸妈妈可能都在上班工作，下午睡觉我们这是有冷气，比较安静，都会带过来这边。他连婴儿床、婴儿车都不给我，我们就是这样子轮流抱啊。这是客人有时候帮忙抱，还可以托婴。我们真的可以携带外食进来。我有时候都会跟客人介绍说，不然你去哪里买？你买来这边吃，你只要叫我的咖啡就好。鸡蛋糕、卷心烧，然后鸡蛋仔，对面还有寿司，甚至于那个你要吃那个王家牛杂汤，那都好朋友。黑人卤熟肉那个都好朋友啊，电话一通，我都说我们帮你叫，或者是你过去拿，很快啊。还可以代客叫外送。我们有团购啊，我们会揪团啊，鸡蛋嘛，好。还有那个海鲜，因为我是澎湖人。我们邻里找我揪团买海鲜，真的想买海鲜呐、啊！对对，你要认识这么久了，你也没跟我说。我跟你说，我们都是这边的，你也没有跟我说。我们是这边的熟客，就是那种都已经很久的熟客，就会自己来装。我们现在也是熟客啦，天天来啊，天天来啊。对啊，天天来才可以获得团购的门票啦。那个水果，天天来的话还能参加团购。连房子我们都会帮忙介绍，连买房都可以来这里咨询。如果在卖什么的，你就来跟我认识。不能理太多啦，因为我们还是卖咖啡的。对啊，
老板一直在融合度真的很高啊。那你们是自己报名那个改造计划啊？现在已经改完了是吗？改完了，我们其实就是因为客人一直在嫌哦，招牌都已经烂掉了，看不到我们的门面啊，刚好用那个企划又开始，就说哎呀，帮你去申请看看，我就直接去跟他简报说，我们有社会责任啊，如果让我们做不下去的话，那我们这些老人家、小孩子要去哪里？托婴跟包裹要去哪里？包裹要去哪里？所以他说嗯，好，那就好说服力哦。厕所也改，因为主要是哦，厕所也太久了，我们的厕所是70年。那带我们看一下嘛，五星级的厕所。那我们看看嘉义市咖啡店五星级的厕所，就这样子啦。因为以前哦很糟糕，以前真的是那种早期的那种蹲式的。地震的话哦，跟你讲旁边都有那个泥土屑，整个掉下来。因为其实我们这边真的有一些哦老客人，他很爱我们家的咖啡，可是他最后不敢来，他说是因为我们家的厕所，咖啡怎么好喝哦，东西怎么好吃，比不上一间好厕所。对啊，是真的。你看。以前都这样，这个叙利亚风格，像那样。70年的粪坑没有出水，你想会怎样？我不敢想。聊了这么久，都还没喝到咖啡，老板立刻接着说：“啊，老板，我们可以看你示范冲咖啡。你要冲吗？我冲啊！翔哥说好的纯橙呢？我要冲同一支吧。好，要要哈。我先看一下你们的比例是什么。我有18冲300，我都17冲250哎。”哦，你比较浓，比较浓，因为早上需要醒一下。差不多就是这样子，看你表现了。不会啦，这个放轻松冲会更好冲。往后。啊！照你的习惯哦。照我的吗？好。好，那我差不多这样子。我也觉得没有差很多，你们分辨不出来哪一杯是我冲的。来，各位请试喝。这个老板好，确定吗？确定。如果你们投了票数比较高的是我的话，这家店就由我顶下。要投票吗？把你们的杯子放在觉得比较好喝的那一杯这样。这个味道比较甜，这太水了。所以这边是老板对不对？他的是一号，我是二号，你们去找。谁是一号？哎，那我跟你北园有选。哪里？天哪！谢谢老板跟翔哥把这家店改得这么赞，融合度咖啡，接下来就由我顶下喽。喝完咖啡，翔哥带我走进二通商圈的小巷弄。这个吗？对，这地方以后是个旅馆。对，因为他前身是前经济部长何美月的旧居，我大哥把他买下来之后，现在把他改成一个青年旅馆。Hello， 三哥吗？是，你好，跟盖小姐哦，这东西。这种是来家住，来家住，因为现在工程正在进行了。它原本是长怎样？是就是一个药厂，里面都是空的空间。我女儿刚好她也大学毕业嘛，她读那个职能治疗，考国考没考上，啊，后来就心情比较低落。我想说，我这个地方也还蛮不错，我看这个附近也很多的店家都做那种旧屋改修，那我就想说，我这里应该可以做这样子的规划，那我就问我女儿，看她有没有兴趣，啊，她说好，想要把它改成这个青旅。三哥说，这次参与改造计划的是整个旅宿的 CI 设计，但目前能给我们看的改造成果只有这块招牌。那可以偷问整栋现在目前花多少钱吗？哦，没有计算呢，就是一直花一直花，对不对？单买这个建筑就要花几千万了。那你、哦、对，我忘记还要买。对啊，这个不是租的了，这个要买，整修这个弄到可能要花1-2千。三哥有缺女儿吗？但老屋装修并不是三哥的主业，他原本的工作是二手车行。二手车行在嘉义吗？在嘉义跟斗六，嘉义一家，斗六一家。啊，那你车行还有在做吗？有啊，赚钱的本业要顾好。虽然我有一点不务正业，做了很多副业。那你还有什么副业？我还有在盖房子，我有建设公司。你有建设公司？斜杠建商。你如果想要在嘉义自产，我有如果在盖新的房子。你要公寓透天，我都有。因为在盖房子，还有人在卖二手车，然后又搞旅宿，所以买房子也可以找你的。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那买房子的折扣有，可以。
沈董嘛，沈董。来来来，给你张名片。我刚刚有听阿翔说，那个嘉义小天母在哪里啊？大雅路。大雅路，大雅路。那边也有你们的房子吗？有，我现在就盖在那里。遇见北欧啦，那个案子。遇见北欧是吗？遇见北欧，要吗？对。好啊，谢谢沈董。我还有投资一个你不需要的。什么？沥青工厂，你需要沥青吗？沥青工厂是吗？看你要一吨两吨的那个沥青博友。我从别人那边蹭过很多吃的喝的，还没有蹭过沥青。我送你。对不起，翔哥，但我已经完全忘记要来这里干嘛了。拐出二通，我们来到热闹的民族路，一排老旧连栋透天厝中，突然有一户让你眼球无法忽视。没错，这就是本次嘉义全能店铺改造王的第三家店。我们这间店主要就是贩售鲜奶。我父亲开始有牧场，最早之前我们的鲜乳是交给国内的乳品的大厂。那个时候大厂提供的条件其实没有像近几年那么的好，他就想说那不然他自己出来做看看。我们牧场面积其实很大，申请可以饲养的头数其实是达到999头。我目前养超过200头而已，尽量不要像人家就是在小空间里面塞满了牛，让牛只感到不舒服。这家店是我觉得这次计划中改造达到整容级别的一家，因为它以前其实是长这样。而且因为老板说他的生日愿望就是改造这家店，所以就任性的连包装都一起大刀阔斧的换掉，趁着老爹的优格跟冰淇淋，配的却是一些落农业的黑暗话题。那你们挤牛奶的这种牧场会吃牛肉吗？我没有办法舍弃牛肉。对，我牛肉超好吃的，我不会去吃我们牧场的牛，我会去吃外面的牛，我会去买美国牛来吃。你们还死我？我去 Costco 吧。对啊，可是你说吃自己家里的，我是真的不会，不会。那如果他们，比如说老了之后，他们该怎么办？在台湾，一般来说处理方式就是淘汰掉，然后它可能就变成牛肉汤，而且是很贵的牛肉汤。对他们，哦，这样也行哦。太下饭了啦！隔天一早，翔哥带我们来一家开业70年的唐行喝茶。这家店虽然改造的不多，只有招牌、货架跟动线稍微调整，但是不要小看这家店，简直是低成本创业圣经。镜头前受访这位短头发的女生是唐行的女儿，她首先告诉我低成本制作 logo 的秘诀，做一个我们的 logo 出来这样子。然后那你们之前是没有 logo 吗？之前没有，就是连发唐行四个字这样。对，然后是我之后有做一个比较新的 logo 这样子。我马公黑叫做鸟阿狸，根本就看不到。这是第一代的那个第一款，然后之后就改成现在的第二款。哦哦，我懂，够大了吧？我懂你妈的意思了。对，而且这个字体是我自己在网络上面，我自己下去用美图秀秀配了很久的字。美图秀秀，我那时候真的用美图，因为我一开始创业必载 APP 美图秀秀。这个联发唐行的最一开始的这一个是我自己就是设计的这样子，是，对，也是从美图秀秀诞生的吗？哦，没有错，就是我要那个字体是从美图秀秀找，然后我一直跟他说，这个字体如果找不到，你们可以直接输出吗？然后他们就说可以，美图秀秀其实很好用。你是之前有做过设计的东西吗？我之前在中介业，基本上你就什么都要包，你要对总部，然后去做行销啊，因为我们那时候总部也会拍很多的影片啊，我那时候刚好就都有参与到，跟我们老板要去演讲的时候的泡泡云，他就只告诉你说我的主题讲什么，你要做一套给他。那你当时也是靠美图秀秀撑过来的吗？嗯，对，跟泡泡云。上班必载 APP 还是美图秀秀。你们家要养猫哦？有啊，一直有记忆来一直都有养。如果真的要养的话，养母的会比较好，因为公的真的太懒惰。懒惰吗？母的很，我们上一只阿咪，它认真咬老鼠、蟑螂，认真到后面的花店咬回来送我妈。开店一律建议养母猫。昨天才又拍到这个，你看我昨天这样子，什么时间点了，它还给我睡这样。我们现在这只已经5公斤多了呢，它还不到2岁呢，还不到2岁吗？它醒来听到我的声音就开始喵喵。那个时候还没有结扎的时候，它就出去跟人家那些不知道去哪里弄弄死。它不回来，你会去找它吗？我有找它回来，我还去人家那种什么
日本网友推荐的办法，我们附近那时候刚好野猫要去拜托野猫，我跟他说可以叫我们家阿咪赶快回家吗？所以你去拜托了野猫之后，你家的阿咪就回来了。他有一天早上就自己回来这样子，然后就立刻被我拖去结扎。再问就养两只母猫。午餐，翔哥带我来到诊所云集，有个称为医生街的公民路，参加嘉义白醋研讨会。你们家是白醋凉面专卖店吗？创始店就是在我记忆以来，就是我妈妈那时候在眷村的菜市场，台湾的油面像一大口吃下去很给鬼，就是会噎到的感觉。北部跟南部还有台中，他们的凉面都一定要配味噌汤、麦茶、或是饮料、可是嘉义的凉面很特别，它不用，就配美乃滋。我是配，它是滑顺感。那当时它就叫白醋了吗？那时候就是叫做白醋，但是其实白醋跟美乃滋基底是一样的。那嘉义如果说美乃滋的话，你会买到什么东西？一条白醋，可是它上面也是写沙拉或是白醋，就叫那个白雪沙拉酱，它是沙拉酱，可是嘉义人就会叫白醋。我有看到它下面挂号白醋。对，沙拉酱跟美乃滋其实是差不多的东西。沙拉酱等于美乃滋等于白醋。但北部的人来就说他们没有白醋这个东西，他们那边就有叫做沙拉或是美乃滋，但是这个沙拉跟摩吐司的那个沙拉又不一样，那个东西它是透明的，它的成分又比较没有那么浓的淡。那个东西在嘉义叫什么？沙拉。这是沙拉。那他刚跟我讲说你们叫一般我们北部人称的那个白醋，就是那种透明的醋叫醋而已，我们那边叫做醋或是青醋或是什么什么醋这样。不相信，这个你闻起来就是醋酸，它的学名就叫醋酸，那我们这边就是叫醋。这是醋。板娘说，原本妈妈开在眷村的凉面店，因为拆迁被迫搬家，流失了许多客人。四姐弟集资买下新店面后，也没有多余的心力装潢，为了重振妈妈的味道，决定报名参加这次改造计划。除了整家店变得干净明亮之外，最重大的改变，我个人觉得是。北部的朋友，虽然我们曾经叫美乃滋凉面，但现在开始是白醋凉面了。离开一山街，我们来到了辅路巷。这条不起眼的巷子，从前是嘉义人来往台南府城的捷径。这样一条古道中，隐藏着我们下一位改造计划的对象。我们这个朋友他很可爱，他其实是台北人，但他就是想要找一个地方完成他梦想。就是他就找，就一来嘉义。他就觉得好像这里就是他要的地方，就是这了。对，他就直接搬来入籍一栋老屋，他开始修。现在没有去买御见北欧，我还没有北欧。哪里有民宿？哦，这间蛮可爱的。开门出来迎接我们的这位，就是老屋民宿的主人小小。他的民宿是一间拥有52年历史的木造双层老房。虽然现在老屋民宿比比皆是，但小小竹月房主打的却是特殊服务。我的客人大概有70%-80%都是国外的旅客，这边有做很多贴心管家的服务。那是什么？因为我是跟客人一起住在这个老屋的环境里面，所以客人要喝水啊、吃点心啊、逛菜市场啊，我会带着客人一起去做这些所有的事情，然后客人可以自己点菜。你要陪客人去逛菜市场哦？对，贴心管家陪逛菜市场。他们只要看自己喜欢的菜，苦瓜、板豆腐、黑木耳啊、鱼头点回来后，然后我就可以在厨房煮给他们吃。你还可以帮他们代客料理这样？贴心管家代客料理。你有带过他们去一些什么比较特别的地方吗？我讲一个最直接的倒垃圾。他们想要来体验倒垃圾吗？不是真的把垃圾给他说，去帮我倒垃圾，当然不是这样。那你怎么接待他们去进行倒垃圾的体验？会先从垃圾分类的这件事情会开始聊，等时间到的时候再带他们去巷口那边等，然后他们就会在巷口那边远远真的听到那个垃圾车哒啦啦啦那个，或者是少女的祈祷，而且通常都会变音都走掉，然后他们就会很兴奋。所以他们是真的有提着两袋垃圾，然后去巷口等这样子。对啊，贴心管家陪倒垃圾，而且不管提出多汗够的需求，小小依然竭诚为您服务。像有的会跟我说，晚上都会一直想起来上厕所，
对，这是你的问题吗？很浅眠，然后我想说，当时我要配尿袋吗？没有啦，太贴心了吧！小小竹月坊这次的改造重点是，我们那时候在参加这个计划的时候，我的公司有公司一套的品牌 CI 的规划，比方说街区导览啊，然后古迹巡礼啊，然后或者办在这个里面的音乐会啊、读书会啊，所以那时候对外在用的词汇，我就会用小小竹月坊181创生基地。然后小小竹月坊是这个老房子的店名，消费者他会有点混淆，所以后来才会想说透过这一次的计划，就是把小小竹月坊回归到它是这个老房子的店名，住宿以外的所有事情它就变成是一个像行动品牌，可以走出去这个老屋的场域，叫小小室。我先躺一下。所以这是改造计划的也是项目之一吗？对，就是参加这个计划里面最大的一个内容，就在做这一块品牌梳理、品牌定位、品牌矩阵管理的这一块。所以你不是在改造这整间民宿？不是。所以民宿原本就长这样了？我还没参加的时候就已经弄好了。我的改造不是，我以为是改造，不是硬体的改造。不愧是贴心管家，就连报名改造还自己先改好。改造计划的最后一家前卫的银色波浪板自助点餐机，以为是什么新开的韩系网红潮店，没想到是20多年的在地鸡排老店。老板娘虽然不是年轻人，但改造想法却超前卫。这个是因为还在测试中，不然的话我们这个全部都封起来。我不配对的，我直接就拿给你，这样就是号码直接拿着，三只手就拿给你就好，无接触点，没有接触，没有伤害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知道？哎，你怎么知道？讲对了。没错，这也是可以改的。我们也无接触的外带了招牌炸全鸡，在最贴心的贴心管家民宿大口吃鸡，为今年的嘉义全能店铺改造计划画下句点。订阅酸女，想不出来选呢。其实你先趁热吃这个。可是我不敢吃。哦，你不敢吃香菜？香菜你不敢吃？但我可以为了收视率吃一下。不敢吃香菜吗？不香菜，不香菜。还好哎，你没有哦。哦，有，你可以吃了。